大家好，我是群主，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昨天晚上，荣耀发布了它的最新款平板产品荣耀平板10。其实它也同时发布了荣耀400系列的手机。如果想看荣耀400手机的讲解啊，请看公屏上这期节目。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讲这款荣耀平板啊。那么这是第10代产品，首先要明确它的定位。官方在宣传的时候，主要是在宣传可以拿来学习这件事情。但是呢，我认为它其实和其他品牌的类似的产品功能和性能都是差不多的。它主要就是想找这么一个宣传的卖点，所以它拿学习这件事情呢大书特书了。实际上，群主看完它的配置之后呢，它不仅可以用来学习的，我觉得拿来辅助办公也可以。拿来作为一个刷剧的平板也可以，这样的话它确实是还挺便宜的。它是一个卖1000多块钱的平板，属于一个中低端产品。但是它的外观呢并不掉价还是有点质感的，看起来没有什么问题啊。首先呢，我们就来看看它的这个宣传的卖点都有什么，然后看看它的硬件的规格，然后你们就知道适不适合自己，适合什么样的人购买好，我们往下看。他总结这些理由就不看了，我们一个一个大图看你看他一开始就介绍他这个类指柔光屏你看都挺会起名字的。其实呢，柔光屏早就有了，对吧？各个品牌都有了。那其实这个平板有2个版本，一个是这个柔光屏版本就是柔光屏就更适合看文字看阅读，就确实是用来学习的话更适合去用这个柔光屏的版本。但是柔光屏的价格会高一些然后呢，它还有一个不是柔光屏的反光那种玻璃的那种镜面屏版本那种更便宜，好像是1200多。一会儿我们再看价格如果你喜欢刷剧的话就是说你也不是拿来学习的甚至说 OK 我学习，但是我只是看网课我是看视频为主，看教程资料为主的，我不是主要看文字的，那你就不用买柔光屏，你就买它那个普通版镜面屏的版本，玻璃反光的那种版本就可以了。你平时不要去那种就是那个光线特别强容易反光的位置你找准角度就可以了但是性价比能更高一些柔光屏就更适合看文字学习用的那么这一点就要注意一下。那么他说什么绿洲护眼屏就是说荣耀一直都做这个东西它的屏幕看起来可能会比较柔和一些而且它用的其实也是个 LCD， 然后加上那个柔光的技术就纳米时刻工艺那种就是一种新的工艺吧，因为各家都开始做柔光屏了嘛，所以说柔光屏在抗反光看文字这里会更加舒适一些好。然后它还可以配个手写笔嘛用你看就是纳米时刻，就是玻璃上做的这个工艺它这个手写起来呢就别贴膜了你拿手写笔的话，如果你买了它配套的手写笔，你要在上面书写就不要再贴膜了。它这个柔光屏它本身就有一点那种摩擦力写起来会比较舒服更适合拿来手写。但是呢，我们都知道这个手写笔延迟优化的最好的还是华子和果子的，对不对？那么它就是说能保证你能用就行了能用就行了，不要指望它的体验有特别强大，那是不可能的它就1000多块。好，基础的体验满足到你之后它还告诉你这个色彩表现也不错，支持120赫兹刷新率然后分辨率也不错就清晰度也够高还支持湿手触控支持湿手触控。也就是说呢，如果你喜欢刷剧看看电影什么的，那你就买它那个玻璃反光那个版本就是标准版能便宜点，然后你就整天拿它刷剧看那个动画片什么都行都行。然后它这个扬声器好像也配的不错，后面会讲到这里讲它的外观了一个就比较有渐变的这么一个粉色，然后一个纯清爽的这个绿色这个绿色我看现在各家都开始做了群主当时也是买了一个草木绿的一个平板然后它有个普通的黑色普通的一个灰色吧普通的灰色就看你们自己喜欢什么颜色了当然有的配置好像是有差别的，等你们进去选购的时候自己斟酌好，外观就不说了然后他说它525克 6.29 毫米，那么对于一个12寸的平板，这个厚度和重量我认为是可以的而且它塞的电池也不小我们后面会讲到，所以说它这个体积我认为是很 OK 的是很 OK 的。好，1万毫安时的电池1万毫安时电池，而且有快充很多这个价位的平板它都不给你快充，很多这个价位的平板都是没有快充的，就1200、1500这样的它没有快充。那么它给到你一个66瓦这么一个快充，配1万毫安时电池，我觉得这个充电速度呢，要比很多平价的平板充的要快一点，但是也不会特别快，也得充1个多小时、1个半小时才能给它充满也得充挺长时间。但是它电池大嘛，它电池大用的时间也长所以说不用担心不用担心。电量这方面是能够保证了它是大电池的平板。
好，第3代骁龙7用的是上一代的骁龙机，所以在性能这一块呢，就不要给它过高的期待了。游戏能不能打呢？其实也能打，但是就开低画质啊，不要开太高的画质啊，也能娱乐啊。所以说这个平板嘛，在一定程度上确实是性能还可以，从一定程度上来讲，花1000多块钱，然后呢，你拿来学习也行啊，拿来摸鱼也行，是吧？所以呢，这款平板还给它配了一些家长控制的功能，对吧？就是防止你拿它搞一些小游戏就不学习了，是吧？好，往下看啊，扬声器。所以我刚才说呢，它挺适合追剧的，为什么？因为它给你的6个喇叭，它这个影音效果还不错，影音效果还是挺好的。扬声器效果也不错，所以如果说你喜欢追剧，你不用来学习，你就拿它追剧，不是也可以吗？只是它官方在营销的时候它重点就是宣传它学习的那一块就是它其实是为了吸引孩子的家长去买这个机器，所以说它得找个营销的卖点。实际上这个平板干啥都行只要你要求不是很极致，那这个电脑还是算有性价比的了对吧？往下看什么学习有妙招呀，重点来了吧？他就开始讲他学习的事情什么儿童启蒙，就是它这些东西是内置的应用是这个应该就是出厂给你预装的学习笔记这些东西出厂给你预装的。AI 助手呢什么帮你纠正坐姿因为它这个前置的拍照那个摄像头它会有一个监控你坐姿这么一个功能如果有用的话，你们可以把这个功能打开好，这个学习辅导。定制金牌助手，什么拍作业、批作业，这个拍作业请注意，要搭配一个拍作业的这么一个支架其实它就像一面镜子一样然后把这个镜子反的是你桌面上的这个内容，然后呢，把这个支架是套在这个摄像头上面覆盖在摄像头上面，然后这个摄像头就会拍到这个像镜子一样东西反射出来的这个桌面上的试卷它其实就是拍桌面上试卷这么一个功能可以拍下来。然后当然它这个应用内应该是可以截图的，是吧？然后批作业什么拍题答疑，就是我刚才说这个功能然后错题本什么的这些就是它内置的应用可以给到你辅助你的学习其实我觉得现在这个科技确实发展越来越好了，不像我小时候那会儿，你要是生病了或者说落课了什么的就不太容易补然后那么现在这个网络这么发达，基本上都在网上自己就能学会自学，是吧？好，100万新课标的内容，什么复习预习好帮手请注意它这里明确的表明了免费的真题试卷，免费的幼升小绘本资源这里就告诉你了。然后还其他的这个学龄段呢也都有各个科目也都有但是你要注意是不是所有的课都免费，这个你要注意因为课其实也是很贵的东西，买课也是很贵的，它应该不算在平板里面这个价格如果都在平板里面才1000多块钱，那你不超值了吗？哪有这么简单的事情，对不对？可能有些课还是要付费买的当然他告诉你了，有些试卷和资源是免费可以直接用的好纯净学习空间，这个功能可以着重介绍一下。这个功能是给家长使用的。然后呢，当你打开了学习这个功能的时候因为这就不能打游戏了嘛，你就只能用它来学习。如果你家孩子控制不住自己，要退出这个学习退出这个学习的页面的时候，他会让家长来决定你能不能退出你要退出的话，你必须要输入一个密码，这个密码是家长设置的，否则你就只能用它来学习。你明白我意思吧？所以说家长的手机上会有一个 APP 去遥控它会遥控它然后呢，这个东西说白了确实是吸引这个家长给一些自控能力还不足的小孩来用，是不是就这样就这样。你看它是告诉你了下载的管控、应用的管控，包括你使用平板的时间的管控都有就一键远程处理孩子的动态申请。那比如说你家小孩想退出了，他相当于在平板端提出一个申请，你来审批你允不允许，是吧？就这么个功能挺有意思的好，这个就是我说这个专业配件，你看它就告诉你了它这个支架就是可以反射你桌面上的这些试卷笔记的这些内容。然后呢，这个摄像头不就拍到它反射出来的东西了吗？就是这么个东西就是用了一个反射的原理。这样的话，你的平板就可以直接显示你桌面上的内容，其实很像一些电脑的功能然后在这个平板上也能够实现了，像学习机一样。所以说，如果说你家孩子真的很认真学习的话把这些功能灵活的运用起来，确实是能够提高你的学习成绩的就是你得把这科技好好的去利用所以说
工具都提供给你了啊，你是能不能成为学霸就看你怎么用它，对吧？基本上就是这么回事啊。好，这个什么 AI 笔记啊，别的平板也都有这些功能啊。而且这2个功能吧，荣耀很早就开始做了，所以说你可以放心的使用，这些都是它自带的功能啊，自带的功能。荣耀文档可以查看很多种格式，论文你看这个什么 EPUB 啊、电子书啦、CAG 这些论文格式啊、文献的格式都可以看啊。所以说你看，就不光小学生能用，对吧？就是大学生也能用的。它只不过我还是那句话，它是为了宣传啊，就是吸引孩子的家长给小孩买啊，但实际上大人一样可以用的啊。好。全局收藏、荣耀任意门，这都是它这个手机上也都带的功能啊，手机上也都带的功能，就是它这个 AI 软件的功能啊。荣耀信任环什么意思？这个信任环就是你如果是荣耀3件套，手机、平板、笔记本啊，你就可以把这3个设备完美的联动上啊。虽然这个手机什么的啊，有便宜的有贵的，你买便宜的它一样能够联动上啊。所以说，如果你家用的是荣耀全家桶的啊，笔记本、手机、平板都用荣耀的话，哎，它会更好的联动作用啊。你看，它就告诉你啊，这设备可以联动上，就这么个意思。OK，LCD 屏这小字跟你说的啊，就是你可以选啊，柔光版还有标准版啊。高刷新率，10比特色深，它硬件是8比特，2比特，它其实就是8:10的屏幕啊，8:10的屏幕啊。什么亲肤涂层这些东西，工艺这也不说了。哎，请注意，这里告诉你了。66瓦充电只充电板级能力，实际随机附赠的是35瓦充电器，这有点拉了啊！那你这个宣传是很误导人的啊，这个宣传是有点误导人的，你非得在这个小字上，很多人看不到这小字，对吧？那这里群主就告诉大家，那实际充电的速度还是有点慢的啊，实际充电速度还是有点慢的，怎么我估计得充2小时了吧？这样的话得充2个小时才能充满啊，得2个小时，从0到充满得2个小时啊。如果是它这个66瓦的充电器的话，就是你这得单独再买了。比如说你家有手机的那个充电器，可以快充，也是荣耀的啊，也是荣耀的。如果你家荣耀的充电器，哎，给手机充的快的话，你给这个平板充也可以啊，但这样的话就能少充半个小时。但是如果你家不是啊，就是不是这个能够通用的那种充电器，那你就用它平板随机送你这个35瓦的充电器，你从0到充满就得充2个小时了啊，就得充2个小时，这一点还是大家注意一下啊，它这个小字才给你解释啊，这一点都挺讨厌的啊。好，学习机这个东西啊，它这里明确告诉你，孩子退出学习空间啊，它那个功能叫学习空间。退出这个学习机功能呢，家长要输入密码验证，你家孩子才能退出来啊，要不然他是不可能玩的啊。这个你就放心吧啊，你就给他打开这个学习功能就行了。好，荣耀手机端下载这个智慧空间，通过扫一扫来绑定孩子的平板设备啊，这些东西你们按照他这个指示去操作就可以了啊。好，然后它那个智慧这个架，就那个智慧镜，就是我刚才说的可以拍桌面上那个东西啊，它这个配件需要单独购买啊，是不送的，是不送的。然后呢，请注意啊，这里告诉你了，10兆以内的 PDF、Word 和 TXT， 就是那个记事本格式的啊，它那个文档报告对比。支持中英文文档、思维导图生成啊，你只能同时支持3篇10兆以内的啊，那么这个支持的不是很大，因为有些 PDF 是很大的，它早就超过10兆了啊，所以说这个大家注意一下吧啊，太大的 PDF 可能就没有办法了啊。全局收藏啊，全局收藏功能要实现在统一荣耀账号下实现，就像我说的，你得用比较新一代的产品，有 macOS 8.0 系统的，然后呢，手机、平板啊、笔记本电脑都得是荣耀的设备啊，能够登录荣耀的账号才可以啊。好，任意门功能，手机、平板都能用，就不说了。我们看一下它硬件规格好了啊，看看有没有什么漏掉的地方啊。标准版525克，柔光版稍微重3克啊，这个无所谓了啊，这个无所谓。12寸的屏幕啊。LCD IPS 屏啊 ，PPI 不是特别高啊，只有250啊 ，PPI 不是特别高，但是它是 LCD 也 OK 了啊。你拿来学习的话是肯定够的啊，你拿来学习是肯定够的。那追剧呢，可能不像更贵的平板那样啊，那个分辨率那么高，但是如果你要求不那么极致，也是完全能满足你啊，完全能满足你。所以说这个平板实际上你是轻度的娱乐呀，还是你办公啊，就轻度的那种啊，辅助型办公，包括你学习都是可以用的啊。都是可以用的，就是你要求别太高。3档刷新率啊，它也就是自己设置的啊，自己设置，你就拿到手就设置成120赫兹就行了啊。好，第3代骁龙7啊，第3代骁龙7差点啊，第3代骁龙7差点。
就是上一代的终端芯片啊，上一代的终端芯片。然后其实这一代是第4代，第4代的性能比它要提升不少啊，第4代，但是它没用，这个还是成本的考量吧，成本的考量吧。反正呢，我刚才说的那些功能吧，都能用啊，都能用啊。我觉得买这个平板要求也不能太高了啊。好，主摄啊，是后置只有1颗摄像头啊，你看它那个设计像有2颗，但其实只有1颗。但是它的前置自拍镜头呢，确实有2个。哎，这个200万像素是吧？这个200万像素，刚才我们提到功能是干嘛的？是纠正孩子坐姿那个功能，就用到这个摄像头了啊。其他情况下用的都是这个800万的啊。你这个自拍聊天啦，是吧？就聊天、视频聊天，包括这个上网课啊、开会啊，甚至是开会需要的话啊，都是能满足你的啊。你只要要求别太高就行啊。好，1万毫安时电池啊，额定容量是1万毫安。你看它这里还确实告诉你了，标配35瓦充电器，最高支持66瓦快充啊。所以如果你家这个手机是快充的啊，给它充啊，就能少充一会儿，少充半个小时。但如果说没有啊，那35瓦充电器你就充2小时啊。支持到 WiFi 6啊，支持到 WiFi 6，蓝牙5.3是可以的啊，比较新的蓝牙耳机都能完美的支持啊，都完美的支持。送你什么东西呢？啊，柔光板它还送你个擦屏幕的布啊，柔光板才送啊，柔光板才送啊。然后 Type-C 线，然后内置电池这个。然后呢，我目前了解到的是，如果你现在买，它会送你一个皮套啊，给你们看一下它的价格，1700是柔光板啊。然后标准版是1274，就是1280，你可以这么理解，1280啊，1300左右啊，1300。然后柔光版是1700，为什么会差400块钱呢？柔光版有那么值钱吗？其实没有那么值钱。但是第一，柔光版会更贵一些；第二，柔光版只有256的版本，哎，标准版这个1300的呢是8+128的。请注意啊，是8+128的，柔光版是8+256的，所以贵了400块钱啊，贵了400块钱。加上这个屏幕柔光会贵一点，然后再加上这个内存这个存储的占用啊，就是一个是多了100个 G 啊，多了100个 G。所以说你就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吧。如果说你看文字阅读，看字比较多，你买柔光版看的会更舒服一些。如果你就看视频那种啊，你就买这个1300的也够你用了，啊。如果你存大量的资料，你觉得128G 啊，扣掉系统的那些占用，实际就能用个100个 G 嘛，对吧？你觉得100个 G 不够用啊，那你就没办法，你就得上个256的啊，加钱。那么群主会把这个最便宜的和柔光版啊，和把这个柔光版这2个配置啊给挂到评论区。如果你们进去之后呢，根据自己的需求再选配就好了，我就不挂那么多链接啊。就群主呢只会挂性价比最高的链接给大家啊，就是说不会说我特意给你们弄个高配的挂上去，好像我要赚钱似的啊，没有这个意思啊。好。那么这期节目就到这里，根据自己的需求来买就行了。柔光版啊和这个标准版的颜色可能是会有一些差别的啊，根据配置的高低，可能在颜色上啊是有选配的，这个你们到时候自己来选嘛。好像不是所有的配置都可以买这3个颜色啊，这个到时候你们自己注意一下就可以了。好，那么我们这期节目就做到这里，如果对大家有帮助的话，点点赞，点点关注，我们下期再见。